发展。谢谢光临，今天也要元气满满哦。放电用的。我是一个鸡蛋一个肉，2份都一样的。好的。多少钱？一个鸡蛋一个肉，2个都一样是吧？都是。你有支付宝吗？有，上面台子上。有1份不要辣椒。好的。有一个不要辣的是吧？